啊，我再问一下，七百。虾仁够无？虾仁了，我十块买上了。六百来。买九百块。还没有蛤蟆。蛤蟆我啦。还算一下，细节我八红，两鳕鱼四片五百，这么算一下，鳕鱼，来个什么鳕鱼的，来四片五百，最后两个客人没了，来掏钱，来最后不几个，后面一个，二伯啊，黄鱼吗？啊，黄鱼啊，黄鱼没啊。阿伯，我鱼够有无？我鱼，你要海的，是要这？哎呀，够金秋无？金秋有啊。金秋，我发财无人来问我呀。三八小姐哦，来收钱，一等一招哦吼，梦师你要留一份哦，好，梦师多久会到？六七八九，喂，钱没跟收了，喂，钱都没跟收，他说还要拿，我没着急。你等下再会走吼，你唱底唱底，我看要不破了，唱底是。哎呀，这个也对啦。那是太紧，无啦，看到，
食过，要买就放遮啊。啊，即摆要啉的时阵，安尼。无呢，我无安尼放，我拢爱围遐啉落去，我拢放遐。你跑那个，你看要走了，要走了，你看他可能就是那个乌鱼子鱼的啦。不行了，我应该敢赶紧来，或许你照看他的责任，乌鱼子那个。这个杯弯，去旁边拿。就看他，就看他有没有走出来。他就很好看的。今天刚好鲍鱼，一粒一粒的啦。我就看到。黑暗多没？有没有拿起来？来，三八个下面来。像昨天那个乌鱼子。五、三、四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，这边大概，来七来，这边，到来，来掌柜有个三百块下来，来，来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，我先这样了，你四、三、五、十，把这个设备去上。来，阿妈，三八收钱哦。最后一个三百块下来，最后搁结三百无啊？这个要谁哦？三百，最后结。来，有结要留？要留啦。有结要留啊？留来。好，来留来来。好，孟师过来拿。孟师，冯孟师过来拿。来，好来，你给我吃咩鱼啊？套皮，我套皮来。布莱鱼有啊，核心过来拿，核心过来拿，布莱鱼够来。来，还要存几尾拢你好不？太好啊！我一斤两三十五，六七八九七八零。大家小路费路少。哎，布莱鱼到来。这三百，四盒，七个。用布莱盐啊？布莱鱼到人口了来，核心过来拿哦。啊！这鳕鱼头刀村加线来三百块了，帅鱼还能八，来太阳熬炸哦。动作都是好快，动作好快，真的，差一点都没，还能八。人海鲜羊，海的气氛白啦，我无办你老掉。来，你食先点一半。要吗？有人要吗？自家。来刷去来，包鱼三盒一千块了，一个三五啦，还这么贵的啦？可以，贵一千好不好？五百哦。对。五百。来掏钱就起来。好，钱这一个人提，人上早提钱的，搁外有人。我知道。来。这边啊。有班大尾吗？这尾。来五班。经典十班无可能大尾。是啊，你再过桥。对啊，来搁一个来。够我啊吼。啥尾？对就。好，啥尾也袂切到。啊，这两对尾溜下来来。四八。啊。几袋三包，啊！你大块四百块够了没？来，我包给你啦，老板。不要多，你讲很少啦。四百块了，大袋只大袋呢，还头先只呢。啊！你我啊，去包你五百块啊，叫你钱啊。我是来包我啦，包我钱。哎，五百少。对，我哩都卖完了。花枝都卖完了，剩小的。我三包。我是太小了，那就没办法了。他当时写100-200，这100-200对。你教我两天直接排队啊？对啊。对，人太多就弄一桌就好了。我想到有一桌，他从没来找啊。啊，你讲吃什么鱼啊？鹅啊，好不好？鹅啊，两包。啊。三包。他卖完了啦。你有泡泡的啦，那他这样冷冷的又怎么样？我们五个鱼耶，这是大只的。没有了，我们写三百块的。小只的那个没了。你把五个鱼，我靠，那个鱼都搞成个倒身的。两位、三位来了。四位三百块了，阿姨的虾饼好卖，虾饼好卖，阿妹呢？嘿，就讲老花枝了嘛。
卖张，卖张。你问伊啊，你看卖有回无啊？哎，五块啊，留一分哦。无，我线顶有人要滴的。来，好，谢谢。啊，要滴的，带来。等一下来提。大哥，你要啥？我要五块。五块鱼啊。啊，你钱摕出来啊！你钱摕出来，拄住伊就主人摕互你啊。走了，其他帮我来弄。留一份哦。满载了。过来，艾这不是你的。好，再往。对啊，那大尾啊，愈抓愈细尾。大尾，我把大条拢比个大尾。过来，艾文啦。我无啊。我记不掉。你看到你手冷啊？个人系无。个人系偷手。看到你会惊手冷咩？伊无甲你留飞机着啊？伊也无过去。有啊。有啊。你收呢？哈？无大只个啦，我听好只讲，伊讲要伊，你讲现场无够啊？哎，你袂下啦吼，遐贵着。啊，我来讲好好啊，你搁甲我讲袂下，你即摆叫啥？哈哈哈哈哈。方便吗？你食你就袂下。我才讲我要大只个，我讲拢是小的互我，你讲。你安尼食哦？你安尼几包？我袂个，我是讲大只。好，你白。红点啊，好，红点啊！哈哈哈哈哈！够人来无？我最近讲话，你全部不听。哎，是几百？你我嘛知啊，你不听来啊。500。你才老公公。在。无啦，迄个你袂下，迄贵少你袂下。我听你放屁，我来讲我后过袂下。你会知偌济？两只签唔着吗？你会知？我若唔知，我问这就好，我就问你哦。你莫甲讲了嘛，你甲讲。哈哈哈哈哈！你会甲我害了。讲的啦，我叫那上来跟你讲，阿小啊来，伊做无用的，你莫甲伊吵。系啊，无伊面手无介好，你唔能来。我一百五。啊，我回机啊，谢谢。我坏啊，迄也无半斤啊。来，偷偷留一份，咱还先想要滴的。啊，偷，我系你啊，讲的刷鱼留两箱哦。好啊，好啊，你留两箱鲨鱼，无台拢留伊啊。我徛伫遮，你看我现在我飞机用的。你过啊，唔同款拢袂。你拍走，你来包伊只啊，3-5，啊3-5来，300。哎，哥，行，紧，好啊，无行。我来。哇，他都离开，我迄种两两几拢搞包的。嘿啊，有够啊！我讲奇怪，车袂开来先就无，你车开又只拢变拢难。啊，你太闲啊！你敢讲你摆你摆是太闲？现在都有，现在都有。你平常是可能半车尔嘛，今日开车，搁占的咧。对。他都礼拜四。礼拜四，就礼拜四会来，对。过年时卖来哦，过年时要滚哦。对。元宵节才来哦，吼。你讲我骗，以后礼拜四可能会来，只是无一定有货安尼。真的啦。就是袂来。啊？无货就是袂来。啊，底下看鱼池有进货无啊？嘿，鱼池有走货，礼拜都会使啊。啊，无我原本讲你要装包啊，伊嘛是甲卖掉。系啊。啊，我装包，甲人装包。啊，我做现场人要滴啊。干嘛？哎。
加葱。那你干嘛？我一堂丢在上面那个嘛。一包两百啊。哦。那都去拿。等一下，花生虾饼啊。那个那个。那个鱼啊。我啊啦，我啊鱼啦。知道他们在审查。我爸，嗯，好，拜拜。那花生虾饼里面有了吗？没有了。但是人家留一箱。啊，刘贺的该来哪啦哈？准备要差不多半个小时到一个小时左右会下班，应该半个小时吧，应该十点左右会下班。来啊，春大明的要看紧看哦，哎，没有啥，哎，里面都没有了吧？没有了啊，我要收了呢。哎。留人可以啊，有可以啊，你们留我。那五百对不对？那五百对不对？哎，五百啊，那五百的。只能留我。我要一百块。那个不用卖了，明天再去台北看。这是什么鱼？鲍鱼啊。在那边。鲍鱼啊，那边。两只五百。你的虾啊，我看卖嘞。你看我，我看你，没收了。粉会不会很多？不会啊。拿两包给我。没有。我不是小鲜肉，我可以便宜一点算。蛋黄米糕啊，对呀、啊。奇怪啊，这个的太子嘞？没有，我们颜色不一样哦。一千给你看一下，我现在是紫色的哦。我现在是。我要袋子啊。我现在是紫色的哦，谁要退开了？我没有学生证，但是我有讲师证。能吧？帮能吧？这边那边，这个最小了。八，我摸八。加五了。八。清甜。我也在试着这样哦。
变色了，五色洗洗洗就变色了、啊。伊是迄个放过了，咸的哦，太咸的哦。这区啊，这是中国的东边哦。东边呢？翻算了吗？无，我甲你头家讲了，我后壁在讲了。伊迄一盘呢？500。啊？500。迄一盘500。真贵的呢。还 OK 啊？啊 ？OK 啊未 ？OK。阶级价格更低没有？这个嘛，嗯，这个多少？我在业界的时薪七八年，我在业界的时薪价格是，我最近接的一场是一个小时3000的。你可以啊。谢谢啊。下班，你拢搞好无？一车拢空箱啊，一车全部拢空箱。
啊？懒懒洋洋要来回。已经在那路呀。十点前取不可能，陈和兴不可能。你要快点来，快点。什么？好好好，不拉稀，一人包一人喝不拉稀啦。大家我们好。两？不不不，我帮你包起来。包起来了。两个不拉稀一个。叫什么呀？不拉有另外包起来。老罗鱼套挑啊。罗鱼套挑。嘿嘿，师兄，咱台先养的，可以啦，不客气，这两套可以啊。来，两百个收着哦。二姨得啊，来。陈和兴，你的有人拿走了哈，还剩下些什么？鲍鱼、新点石斑、V哥，这条鱼啊，套丢，啊，无钓鱼啊，无钓鱼无啊，你钓多少？你钓多少？想要卖他多少就卖他多少。有啊，啊，不过怕靠我都怕了。哦，怕什么？这边我管你了。啊，鹅啊，我唔知。啊，你讲多少啊？我唔知。八百。要套几啊？几多 ？OK。啊，今麦拢无赚啦，阿伯。你赚了七厘子，我来补回。对，我快去。海鲜羹、馍、鲍鱼、新点石斑、鹅啊、咖啦、鲈鱼 ，OK， 好，幼鱼跟你说完。哎，今天那我看了啥吧？小鲑鱼了啦，无啊啦，哦，无啊啦，这边。啊！要买来只小花葱啊！哦。大的那个。哦。还有我上过来。哦。我礼拜等于礼拜三的六七点就来这里。礼拜三的六七点。因为这里礼拜四开始就是没有休息。就是直接到初七的中午。就是没有。没有。而且都没有。所以现在上班族手机啊。没有，就中午一个人。一个人，阿龙没滚。啊，其他的回去休息啊，啊，他们时间到再来呀。哦。对啊。我领你呀。